我到华纳社区家了，啊，这进村吼，特灾区啦，啊，下坡啦吼，拢足危险的啦，哦，十多年啊，都很危险，都没有红绿灯。那如果跟那边的红绿灯这样串联，这样子很好，哦，啊，表示这个整个社区进出的安全、行车的安全都很棒，哦，所以很感谢哦张议员的争取跟市政府方面的补助，这样子嘿，感谢。 不啰嗦，谁为社区住户争取更好的交通安全就感谢谁，特别是十多年来一直没有办法解决设置红绿灯的问题。这里是七堵区六堵二街和公建路路口货柜车等大小车辆来来往往，又刚好是大型社区住户进出的路口。之前许多年来因为没有设置红绿灯管制，社区居民和附近公司董事长都说这里经常发生车祸意外。虽然民众持续争取，不过多年来 一直没有下文，直到市议员张耿辉邀集市政府交通处人员办理会刊，目前已经完成加装红绿灯号志，也改善了这个路口的安全问题。议员你就在桃园做了清楚了，真好哦，啊，做还对阮公司社区，当然是一个较保障无市场。 哦，最近拢那是不值得车祸，交通的改善哈、哦，有这个红绿灯哈、哦，对我们车人哈、哦、安全都大大的提升哈、哦，非常感谢哈、哦、有关单位哈、哦。 市议员张耿辉则是非常感谢市长谢国梁的支持和市府团队的高效率，体恤民意，重视交通安全，短时间内就装好这个看似简单却等了多年的红绿灯号志。哦，这一任我们谢市长上任以后，他非常重视，尤其在交通处的王处长积极的也督促一下，那也顺利的完成。 在未来的话，可能也防止一些意外的车祸事件发生，因为这边的话，经常我们听我们林董事长他们上班，经常他的因为办公室就在楼上而已，一碰撞的声音，他马上窗户开开啊，就又发生车祸，一下子没几天又是车祸，不是机车就是汽车，所以这个红绿灯设置以后，对待完我不管是我们华纳头天也好。 我们这边公司的住户也好，还是行走在这边都非常一个既有比较安全一点。我想再次的谢谢我们谢市长的团队。张耿辉进一步表示，民众和住户告诉他，这里的红绿灯迟迟不敢设置，是当初主管机关担心路口和路口之间距离太近，交通尖峰时间恐怕会造成塞车。现在市府交通处调整前后路口红绿灯采用联动方式，一起绿灯或是一起红灯，实施后 并没有发生塞车的情况，却减少了可能发生车祸意外的问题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